麦咖，今天低卡吃点啥？小番茄布拉塔色拉。今天这道菜是奶酪爱好者的福音啦，可以说是色拉界的颜值担当，做法也是不能再简单了。先在盘子里铺上一层自己喜欢吃的色拉菜垫底，摆上切好的小番茄，掏出今天的重头戏——布拉塔干酪，俗称奶包子。它是由意大利的水牛马苏里拉芝士制成的，奶乎乎的，还会短。调味儿我就用了点低脂油醋汁，一定要加的橄榄油，它可是布拉塔奶酪的灵魂伴侣哦。最后撒点黑胡椒点缀就完成啦。以后你和我就同称为我们，珍惜和你在一起的过程。